颂永嘉禅师圣道歌。君不倦，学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然，沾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闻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舍成沙绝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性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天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妥悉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法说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多月争脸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是直口称平，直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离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中不逆，三生四智体中远，八解六通心地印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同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至平，我闻下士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，观二眼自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棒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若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，用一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解成为忍入仙，以回生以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龙路何忧喜，入深山入兰若，层林幽邃长松下，悠有静坐也增加，聚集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是逆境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，持相门，亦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觉，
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首尾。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银霞顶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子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捉沙界。万象生罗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睥睨而投佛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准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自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入此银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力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本，刹那灭却三体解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局之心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偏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敏佛赐潮汐寺。第一家舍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持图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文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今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调制。俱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恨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所作非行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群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智者龙女顿成佛。非者善心生现罪，古早年来经学问，
译成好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自困，却被如来土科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邓觉西显，多年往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错知解，不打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儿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为月汪师公，根性法中须捏贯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心还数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亦依往真格忏，在欲行禅之见力，口中生脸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遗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真皆懵懂顽皮答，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真罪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滚骨脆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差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截止如意珠，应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显不见佛，假使铁轮顶上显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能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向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具测，大象不有与兔精，大物不拘以小节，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无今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，坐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苦中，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如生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鲁为将帅，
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